然后我踩那个油门的话，它速度也上不来。哇，对，及时要给它清理出来，清理干净。爬上去，膝盖跪起来，用力往下压。1、2、3。都是水的话，我们一脚油门，其实它就能抬出来的。上船演示一下，看一下我的动力有没有影响。